主秘。好，请邱署长跟吴主秘。委员好。署长好。署长，我们都知道预防重于治疗了哈。是。我现在可以请你在这里公布一下，如果我们台湾有发现 H7N9 的时候，我们的 SOP 是怎么样吗？好，我想这个我们会一定要先确立诊断，好，这个是上一次对了，就是确立了以后 SOP 赶快哈，我时间很宝贵，那么就掌握，然后呢先处理，然后隔离，然后启动这个应变医院，赶快做，把这个就地治疗。如果说病人情况已经很差，我们大概 SOP 整个都好了，就就地治疗。那医学中心的话就不动。那么同时呢，我们也开始对密切接触者要做一次很完全。那像这样的流程呢，我们大概都写好了。写好了，我希望你赶快公布，好不好？好，好，有已经在网络哈，有公布给那个，特别是医疗，要给我们一份哈，给委员会一份，然后对外公布，你们自己用记者会去公布哈。OK， 好，这个一定要的。这个、我们是是，这个是已经发生了，但是我刚刚已经一开始就告诉你，预防重于治疗。那么我们现在这个预防呢，说实在我还是很忧虑。我们说这个研发然后量产疫苗，其实研发量产都要一段时间，这个时候很可能病毒已经突变，或者又有新的病毒产生了哈。所以还是一样，预防更重要。所以我要请教你，觉得我们现在的预防 OK 吗？比如说我们现在还有这么多陆客的旅游，而我看到新闻呢，这个 H7N9 呢，它有潜伏期，甚至在上海还有一个例子是七岁的儿童，他是带原者，但是完全没有征兆，对不对？对。他带原者，但是完全没有征兆，可是他传染给他的家人呢。那我们这么多旅游来来往往的，我想请教啊，这怎么办？你们现在这种旅游还是继续要这样下去吗？甚至也包括从上海来的旅客，我们都 OK 吗？是，本来我们当然在防疫的立场，我们也很希望说完全把它禁绝哈，那么或是怎么样？但是 WHO 有一个它一个 announcement， 它的级数呢，就是我们要遵守的，它也没有限制说要一定要限制这个旅游或怎么样禁止或者，所以我们是一定要跟着它，因为这是国际的。好，那我就要请问，那什么时候才会？我们现在是灰色嘛，灰色就是差不多是安全嘛，哈，灰色的旅游警戒。什么情况下我们会把这个旅游警戒提升到晋级到黄色？好，原则上是第四级，那么这个我想请这个专家来。好，赶快哈。好，谢谢委员哈。就是目前是在我们把它定位第三期哈，如果进入第四期，就是有发生这个人传人的这个现象，另外就是会有持续性的社区的这个流行的话，这就进入第四级，那可能就会升高这些旅游相关的更高规格的一些限制措施。好，那么还是没有办法了哈，我还是很忧虑，尤其是我看到我刚刚跟各位讲的那个七岁男童带源者，但是完全没有征兆，可是传染给他的家人呢都有征兆，所以可能来旅游的人有像这个小孩就是带源者，但是完全没有征兆，所以我真的很担心哦。那像这样子，我们现在边境的管制到底有没有办法更提升预防？好，跟委员报告一下，我们边境现在的管制，在台湾的边境管制是所有国家里面几乎是第一等级最高级在做管制的。你第一等级是一样量体温嘛？对。但边境不可能再管制到所有，为什么？因为疾病有所谓的刚委员讲的潜伏期的概念，所以在边境它刚刚好会碰到有症状。但是如果是他在边境没有症状，到了社区以后才有症状，他就要经过医疗。不是，只有这样。我刚刚已经告诉你了啊、这个有那种完全没有征兆的带源者哎。目前整个专家也好，对于这件事情的看法是，他有可能有共同暴露在一个来源，有可能有一个很极限的、很密切接触的人传人哈。好，在这样的概念下，我们有怎么样的防范？所以在这样的一个防范的话，目前是我们有没有办法？好，我告诉你呢，直截了当，我告诉你有没有办法防范说，比如说这个是来自中国的疫区，而且他从事
高风险的，比如说它是一个养禽类的，或者屠杀禽类的，或者是怎么样买卖禽类的这种，他来我国旅游，这样子的算是比较高风险的旅游者，你们有过做这样的过滤吗？这是一个很好的意见，我们来研究一下再做。我研究，快，是，我们尽快，好，因为我很担心了，这完全没有征兆，可是他就是代言者啊，哈，好，那么再来，我要请问一下哈，换农委会的哈。陆委会，我刚问的是希望你也可以提一下哈，就是来的人，陆委会是第一关要过滤这个高风险的部分。农委会王副主委，来，副主委哈，副主委，我还是一样哦，预防重于治疗。我们也看到不久以前有一个新闻，就是美国发现有农药残留的米，结果他说是台湾，其实呢，你们告诉我们说是掺了中国的米，对不对？后来了解他是做米的加工品。那很可能那个原料好，这个我就联想到也担心了。我们现在虽然完全禁止中国的禽类进口，但是事实上不可讳言的，不要说禽类小小只啦，连四蹄的那种畜产啊，都很多走私过来的啦，甚至活体的生禽都在走私啦，这也是大家都知道的是事实上存在的一件事。好啦，我们不要说活体好，我们就说已经屠宰过了。我们现在每天还是有进口很多的这个禽类的鸡鸭肉品，那这里面万一有像米这样子有掺杂中国的禽鸟怎么办？跟委员报告，这分成两大类型，一个就是如果是活体，另外一个就是它变成产品。那这个呢，在活体这个部分，一定是在检疫这里啊，就要把它抓出来。那假如是已经变成产品，譬如说变成加工品以后，那个事实上从防疫的观点来看，那个风险是比较低。哦，不一定哦。现在我就跟你讲说，它是如果煮熟了70度就 OK 啦，哈。可是呢，在它接触的时候还没有煮，它买卖啊、分包啊，或者是处理的时候，那就有可能传染呢。跟委员报告，这段生产的流程，它应该接触到民众的机会是不大。不是民众嘛，是处理的人呐、民众当然煮熟了就 OK 啦，问题是在处理的，我们现在肉品有处理过啊，冷冻的会贩卖的时候有时候他要分装处理、所以我现在关心的就是说他有没有从第三地转过来那种状况吗？对所以这种情形我们也是要透过，你怎么注意怎么样防范？像中国大陆现在是预期，我们当然是禁止的。那现在你说、就是像跟米一样，它混在里面的时候，你有没有办法发现嘛？这个跟我们报告就是说，如果它是用来自预期的原料，然后处理成加工品，它的风险比较大的是在预期的那一段原料的阶段。那到第三国去处理完以后再进来，那个、我这样问你，浪费我很多时间。我已经说得很清楚的了，我自认为口齿清晰呢。我说肉品的进口。虽然它可能是来自美国或者来自澳洲或者怎么样，可是呢，事实上是有滥竽充数，或者是有仿冒的混杂在里面。就像那个米，台湾的米还被混了中国的米，结果有问题一样。那我们有没有办法查出来？有，跟委员报告，我们只要允许它从某一个国家输进台湾的，这个我们都有经过去查查。查查什么？包括它的生产的过程，包括这一个有没有混，有没有混到，包括生产系统，这个都应该要查的。好，我希望不要有混进来的哈。好，我还是再回来请回哈，我还是请问署长一下，署长再请你一下哈。来，署长，预防重于治疗了哈。我们现在到底有没有药了？就是说，就算我们自己还没有生产出来，有没有进口针对？
H7N9 的，有没有什么样？准备 22% 的这个克流感跟瑞勒沙，还有甚至针剂啊 ，Repiacta 都有准备。那有没有想要现在先预防性的投药，对于高风险的人？那个是，我想这个在 ACIP 有讨论过。报告委员哈，就是如果对于密切接触者已经有是得病的人，如果有得病的人，他的密切接触，我们可以考虑一下药。我们还没有得病的人嘛，我现在说预防性嘛，就是说，比如说这些每天接触的，或者是比较高风险的医疗人员，有没有到什么时候？现在都还没有预防性投药，对不对？预防性投药会发生在有一个案例跟这个案例有密切接触的人，你才要预防性啊，是的，不一定呢。所以你都没有任何症状，不会预防性投药。而难道没有密切接触这样的事情，也不会预防性投药？哦，是好。那最后一个哈，最后一点点哈，我觉得这个很重要，因为现在很流行。你这里有讲到咳嗽礼仪啦哈，礼节啦。我觉得台湾人的咳嗽礼节呢，你并没有好好的去宣导啊。请问我们的咳嗽礼节是怎么样？是两手掩口这样咳嗽吗？对了，可是你看看啊，这我跟你说，在座的都知道。其实呢，台湾人一般的咳嗽，以为咳嗽礼节就是手掩口，绝大部分人是这样，绝大部分人是这样，这就是你们宣导的不足。这个细菌在手到处摸，甚至握手，是这样子，用手背捂口才是正确的。可是我没有觉得你们的宣导可以，你去看，到处去看，哪一个人像你们这样做？除了你以外，局长。结果你还是戴了口罩哈，是这个有时候真的是防不胜防、啊。不要只有在这里写一个咳嗽礼节，这样人家还是不一样。人家大家心里面想的，你们心里想是不是这样啊？各位委员，对不对？台湾人的咳嗽礼节是这样的。你们可以去宣导吗？错误的，要赶快。我们一定会加强宣导，谢谢。啊、赶快，谢谢你像今天就是很好的一个宣导的机会啊，对啊。是，谢谢，谢谢，谢谢。不要只有在这书面上写的时候，其实在报告的时候你就应该要提一下，这其实是最好的一种预防啊。谢谢，谢谢。好，接下来请蔡。